春暖花开的季节到了，孩子们又可以大户外了。这个手拉飞盘对眼睛特别好，一拉就能飞，孩子追着看远看近，眼球来回转动，就锻炼了孩子的眼睛调节力。现在的孩子们日常生活离不开电子产品，每天放学玩一会，相当于给眼睛做运动，抬头望眼，减少近距离用眼，眼睛也得到了放松，可比枯燥的护眼操有意思多了。每次这么来来回回的跑，运动量都上来了，回家都能多干几碗饭。春天户外玩，给孩子准备一个，他玩得开心还特别省吗？